台湾史，认识台湾历史篇目录，第一章导论三，第二章史前时代四，第一节文化演进四，第二节原住民社会五，第三章国际竞争时期七，第一节汉人与日本人的活动七，第二节荷兰人与西班牙人的统治八，第四章正式制台时期十二，第一节政治与文教十二，第二节垦殖与贸易十四，第五章清领时代前期十六，第一节政治演变十六，第二节经济活动十八，第三节社会与文教发展十九，第六章清领时代后期二十二，第一节开港与国际贸易二十二，第二节日军侵台与清廷制台政策的改变二十三，第三节建省后的积极建设二十五，第七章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政治与经济二十八，第一节台湾民主国与武装抗日二十八，第二节政治与社会控制二十九，第三节殖民经济的发展三十二，第八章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教育、学术与社会三十五，第一节教育与学术发展三十五，第二节社会变迁三十六，第三节社会运动三十八，第九章中华民国在台湾的政治变迁四十一，第一节初期的政治四十一，第二节中央政府迁台后的政治发展四十二，第三节外交与两岸关系四十五，第十章中华民国在台湾的经济、文教与社会四十八，第一节经济发展四十八，第二节教育与文化五十一，第三节社会变迁五十三，第十一章未来展望五十六。导论：台湾历史的分歧，年代时期历史特色。五万年前，十六世纪史前时代、旧石器时代、新石器时代、金属器时代，原住民族出现在台湾。十六世纪国际竞争时期，台湾成为汉人、日本人、荷兰人、西班牙人的竞争的。1661 1683正式制台时期，正成功击败荷兰人，建立台湾第一个汉人政权。1683 1895清领时代初期，十六世纪复十八世纪，消极制台。后期十九世纪中叶，积极制台。1895 1945日本殖民统治时代，1895年清朝割让台湾与日本，日本殖民统治台湾51年。1945至今中华民国在台湾，1945年日本投降，台湾归还中国。台湾历史的特色，多元文化的社会大于多元性，与40关系密切大于国际性，国际贸易的兴盛大于商业性，冒险奋斗的精神大于冒险性。Top 史前时代，
文化演进，旧石器时代，台湾岛的出现。18000年前，台湾与中国大陆逐渐分离。21000年前，台湾岛形成。长冰文化。30间，50000年前至5000年前，旧石器时代晚期。四地点，台东县长冰乡。五文化特色。一，打猎工具，打制石器、骨器。二，生活方式，采集、狩猎和渔捞生活。三，居住地区，洞穴、岩阴。六，其他相同文化遗址，台湾西部地区。七，关联性，台湾旧石器时代晚期文化与华南地区文化关系密切。新石器时代，时间7000年前，代表性文化：一、大笨坑文化；二、远山文化；三、卑南文化。关联性：中国大陆沿海、东南亚的新石器文化与台湾关系密切。金属器时代，时间2000年前，代表性文化：一、北部十三型文化；二、南部鸟松文化；三、东部晋普文化。文化特色：四、已知使用铜器、铁器；五、已知炼铁、十三型文化。东部和中央山区仍停留在新石器时代晚期。原住民社会，平埔族。名称由来，汉人移民将居住在平原地带的原住民称为平埔番或熟番。居住地区，台湾西部、东北部平原。社会组织大于母系社会。一、家产由女子继承，行赘婚制。二、男子分为若干等级，老年男子才可以参与部落公共事务。高山族。名称由来，汉人移民将居住在山区的原住民称为高山番或深番，后改叫高山族。分布地区：台湾山区、东部、兰屿。各族名称：一、泰雅族；二、塞夏族；三、布农族；四、邹族；五、鲁凯族；六、排湾族；七、卑南族；八、阿美族；九、亚美族。社会组织：十、母系社会，家产由女子继承；11、父系社会，家产由男子继承；12、贵族社会，土地为贵族所有。总结：语系，台湾原住民族属于南岛语系。文化发展停滞。一、2000年前进入金属器时代。二、汉人移民台湾时，原住民族没有文字，也没有国家组织出现。Top 国际竞争时期，汉人与日本人的活动，汉人台湾称呼的演变。一、元代琉球。二、明代小琉球、东番、大原、台湾。早期汉人在澎湖的活动。三、唐朝9世纪汉人在澎湖活动。四、宋朝12世纪汉人移居澎湖。
五元朝十四世纪，政府在澎湖设巡检司。明代汉人在台湾海峡的活动。六明朝初期，十五世纪。一政策，明太祖实施海禁政策，不准人民到海上活动。二原因，防备倭寇、日本海盗、汉人海盗。三结果 ：A. 将澎湖居民迁回福建 ；B. 福建多山，居民需要到海上谋生，澎湖并未没落。七明朝中期，十六世纪。一澎湖的日趋重要。A. 汉人的移居的和活动的。B. 台湾本岛与中国大陆的中介站。C. 汉人捕鱼、贸易、走私和海盗活动场所。二派军防守。A. 原因，日本丰臣秀吉统一日本，积极向海外扩张。B. 结果。A. 明朝派军进驻澎湖，防止日本的入侵。B. 走私贸易由澎湖和金门转移到台湾本岛。八明朝末期，十七世纪。一海盗巢穴，海盗领袖严思齐将大本营由日本九州移到台湾。二郑芝龙的海上王国。 A. 严思齐死后，郑芝龙领导其部众。 B. 郑芝龙率众向明朝投降，将部众移至福建。日本人早期日本人在台湾的活动。一时间，十四世纪后半叶。二人物，商人、海盗。三日本人对台湾的称呼，高沙、高山国。明代日本人在台湾的活动。四明初，十四世纪。一原因，明代实施海禁政策。二结果，日本倭寇和商人转进到澎湖，台湾活动者日多。五明末，十五世纪。一原因，明朝派兵进驻澎湖，进击台海一带的倭寇。二结果。A. 日本商人和倭寇转到台湾本岛活动。B. 活动地区，基隆、大园、台南、打狗、高雄。C. 日本政府曾派兵到台湾活动，大于日本早有侵略台湾野心。荷兰人与西班牙人的统治。福尔摩沙岛的由来。时间十六世纪初叶。称呼由来，葡萄牙人将台湾称为福尔摩沙岛，原意美丽的海岛。荷兰人的殖民统治。欧洲人的东来。一背景，十五世纪末，欧洲人发现到印度的新航路。二欧洲人在东方的贸易战。一时间，十六世纪后半叶。二贸易据点。 A. 葡萄牙人，澳门。 B. 西班牙人，菲律宾的马尼拉。三贸易对象，中国大陆。荷兰人的东来。三出战澎湖。一时间1604年。二侵占者，荷兰联合东印度公司。三结果，明朝将领沈有容逼退荷兰人。
四在战澎湖。一，时间1622年。二，结果 A 明朝调派大军准备征讨。B 1624年荷兰人撤离澎湖，转往大原台湾。五意义：一，台湾本岛首次被欧洲人占领。二，17世纪初，台湾的国际地位变得更为重要。荷兰人的统治手段。六，对原住民的控制。一，建成在大原驻热兰遮城、台南安平，再次看见新世界。二，武力征服许多原住民部落。三，行政控制，透过各社选出的长老统治原住民，行使司法权。四，传播基督教。 A 任命传教士为统治原住民的行政官。 B 设立教堂和学校，由传教士担任老师。 C 用罗马字拼注原住民语言文字。 D 教授原住民学生基督教礼仪与教义。 七 对汉人的压迫。 一，招募汉人开垦土地。 A 原因，提高农业生产力。 B 压迫汉人。 A 不给汉人土地所有权。 B 任意迁徙汉人离开耕作的。 C 严禁汉人与原住民私相交易。 D 对汉人开征各种苛捐杂志。一，强迫取原住民为妻的汉人改信基督教。 F 严禁汉人私藏武器和自由集会。二，汉人的反抗。 A 时间1652年。 B 领导人郭怀一。 C 结果，汉人的反抗失败，被杀的汉人达数千人。经济活动。八，荷兰人占领台湾，目的将台湾作为国际贸易的转运站。九，贸易对象中国大陆、日本、东南亚。十，输出货品。一，主要货品稻米和蔗糖。二，其他货品丝织品、瓷器、汉药材、鹿制品。西班牙的殖民统治。统治范围。一，时间1626年。二，占领地区护卫、淡水、哈兹南、宜兰。三，建成西班牙人在护卫建圣多明哥城（今淡水红毛城）附近。四，设立天主教传教区。一，地点台北地区。二，传教对象原住民、汉人、日本人。三，结果信天主教的台湾居民达四千人。统治经过。五，占领目的。一，经济因素，将基隆和护卫发展为国际贸易中心。二，宗教因素，以台湾北部作为赴日传教的跳板。六，结果没有达成，西班牙慢慢减少驻军。七，结束统治。一，时间1642年。二，原因，荷兰人想占领全台，派兵将北台湾的西班牙人逐出台湾。台湾其他地区。一，和西势力之内，台
台湾中部一带出现统治接近20个部落的共主大鱼，但服从荷兰人的统治。二和西势力之外，原住民维持原有生活方式，不受荷兰人和西班牙人的影响。Top， 正式至台时期，政治与文教。台湾正式政权的建立背景：依南明的抗清，1644年清兵占领北京，南方明朝遗臣继续抗清。二、延平郡王郑成功的起义。一、时间1646年。二、反清基地金门、厦门。三、结果遭受重大挫折，郑成功进取台湾。三、原因：台湾土地肥沃，有发展潜力，战略地位重要。四、经过。一、时间1661年。二、战役进攻荷兰人统治的台湾地区。五、结果1662年荷兰人投降，正式统治台湾。六、意义郑成功建立台湾历史上第一个汉人政权。郑经的继承。七、继承王位1662年郑成功去世，其子郑经继承王位。八、明成辅佐，郑经在陈永华的辅佐下推动改革。九、出兵大陆。一、原因：清朝发生三藩之乱时，郑经出兵大陆。二、结果 ：A. 初期占领闽粤部分地区 ；B. 后期兵败退回台湾。时不理政事，郑经兵败大陆后，将政事交由儿子郑克臧处理。政治制度：郑成功时期，一、设一府二县。一、一府设成天府于赤磡，台南，是当时的行政中心。二、二县。A. 天心县管辖成天府以北地区。B. 万年县管辖成天府以南地区。二、用汉名汉字。一、汉名 A. 称台湾为东都。B. 热兰遮城改名为安平镇。二、汉字在澎湖设安抚司。郑经时期。三、中央。一、东都改名为东宁。二、增设职官，健全组织。四、地方天心县、万年县改为州，各设支州长以州务。五、原住民事务设南路和北路安抚司，处理原住民相关事务。文化与教育：新建孔庙。一、原因：郑经受陈永华的建议，在台南新建台湾第一座孔庙。二、目的：积极推展文教工作，设立学校。三、中央学院大于成绩优秀，可到政府机关任职。四、地方学校大于成绩优秀，深入中央的学院。优缺点。五、优点：奠定汉人文化在台湾发展的基础。六、缺点：原住民文化的发展面临重大的阻碍。垦殖与贸易。垦殖，垦殖原因：供应正式政权军民的需要。垦殖地区。
一河新地带，呈天府和安平镇附近地区。二临星地区，北至淡水、基隆，南至恒春有临星的垦殖。垦殖政策，均屯、民垦、官垦。均屯。三兵农合一，中央派军至各地驻扎，就地开垦土地，从事农耕。农暇时施行军事训练。四营饷，今天台南县左镇、高雄市左营，都因当年军屯所在而得名。结果，五缺粮问题，军屯无法解决台湾缺粮问题。六解决方法，仰赖中国大陆移民开垦土地，提高台湾的农业生产量。七原住民，正是控制外的原住民族，维持原有的生活方式。贸易，与中国大陆的贸易。一郑成功时期，清朝封锁台湾，台湾与中国大陆的走私贸易中断。二郑经时期，恢复走私贸易。一时间1666年。二建议者陈永华。三执行者江慎。四走私地点厦门。五结果，A 改善台湾物资不足现象。B 厦门成为台湾与中国大陆间走私贸易的桥梁，与英国人的贸易。六签订商约，正式政权与英国东印度公司签订通商条约。七内容项目。 A 设馆，英国商人在台湾设商馆通商。B 贸易项目。 A 输出蔗糖、鹿皮等台湾特产。 B 输入军火与布料，与日本及南洋的贸易。三日本。一台湾对日本输出货品蔗糖、鹿皮、稻米，中国大陆的丝织品。二日本对台湾输入物质、军用物资。四南洋范围很广，以到吕宋、菲律宾的商船最多。 TOP 清领时代前期政治演变。正式的降清，正式政权的不稳。一内乱，1681年郑经去世，台湾发生内乱，郑克臧被杀。二政局不稳，郑克爽继位后大权旁落，台湾政局不稳，正式政权的结束。三时间1683年。四公台统帅施琅。五战役澎湖海战。六结果，郑军大败，郑克爽投降。清朝消极制台政策，台湾去留争议。一弃台派。一陈元，康熙皇帝，清廷大臣。二原因。 A 台湾未开发的弹丸小岛。B 保留台湾会增加国家负担大于将台湾汉人迁回中国大陆。二保台派。一陈元、施琅。二原因，台湾战略地位重要。三结果，康熙皇帝决定保留台湾。消极制台。四渡台限制政策。一原因，防止台湾成为反清的基地。二
内容：限制汉人渡海来台，大于政府核准才能来台开垦。三、结果：偷渡到台湾者依然众多。五、原住民政策。一、放任政策，原住民反抗时才以武力镇压。二、封山政策。 A 内容。 A 划分汉人和原住民区。 B 不许汉人进入原住民区。 C 不许汉人与原住民通婚。 B 设关。 A 时间十八世纪。B 官民南北路李藩同知。 C 职责处理汉人与原住民事务。 C 结果。 A 成效执行不彻底。 B 原住民处境土地被汉人侵占，生计困难，流离失所。地方行政区的设置。康熙年间设一府三县，一府台湾府知府，大于福建省管辖；二县台湾县、凤山县、诸罗县、知县。雍正年间增设行政区。三、原因：一、移民的增多；二、朱一贵事件。四、增设行政区。一、彰化县虎尾溪和大甲溪之间。二、淡水厅大甲溪以北。三、澎湖厅澎湖改设卫厅。东部行政区的设置。五、原因：一、汉人移民日众；二、海盗骚扰。六、时间：1811年，嘉庆。七、结果：设噶玛兰厅、宜兰、至通判。经济活动：土地垦殖。清代台湾土地分类：一、番的原住民活动区；二、民有的汉人拥有的土地；三、无主的开垦方式；四、番的。一、承租，汉人向原住民缴纳地租大于番租；二、强夺，初期汉人巧取强夺原住民土地，后期武装暴力强占；五、无主的。一、申请，向政府申请开垦许可执照，开垦完成需定期缴税。二、自行占领。六、资金来源，汉人开垦土地多采合资开垦方式。水利措施，水利工程的必要性，水稻种植需大量的水源。水源：一、水潭，水坡大于不能满足实际需要；二、水圳的新筑。一、著名的大水圳：A. 凤山曹公圳， B. 彰化八宝圳， C. 台中猫雾树圳， D. 台北六公圳。二、经济效益：A. 灌溉区内稻米可二熟， B. 单位面积生产量提高。商业活动：国际贸易范围中国大陆沿海、日本、南洋。进出口货物：一、进口纺织品、药材、日用品；二、出口稻米、蔗糖、鹿皮、鹿脯。交商的出现大于商业行会组织。三、时间18世纪前半叶。
四组成。一、贸易地区相同的商人。 A. 台南的、北郊、天津、烟台和上海地区商人。B. 台南的、南郊、厦门、漳州、泉州地区商人。二、同一类货品贸易的商人大于唐郊、布郊。五、盛行地区台南、鹿港、勐峡、万华。社会与文教发展。社会组织。同乡群居，汉人来台，同乡群居一处，沿用大陆原乡名为地名。祭祀组织。一、庙宇，移民社会的信仰和活动中心。二、家乡守护神。一、漳州移民，开漳圣王。二、泉州移民，保身大地。三、客家移民，三山国王。三、共同守护神，妈祖、关帝、福德正神、土地公。宗族组织。四、组成血缘关系。五、类别。一、唐山族。二、开台族。明辨与分类械斗。明辨。一、原因。一、吏治不良。二、军纪不佳。三、政府公权力不彰。四、社会福利与救济措施不足。五、男女人口比例失衡。六、秘密结盟盛行。七、族群复杂。八、罗汉教很多。二、清代三大民变。一、朱一贵事件。二、林爽文事件。三、戴朝春事件。分类械斗大于打群架。三、原因，移民以祖籍、姓氏、职业未分别进行持械打斗。四、主要的分类械斗、祖籍械斗。一、闽粤械斗。二、漳泉械斗。文教发展。儒学。一、社学。一、辅儒学，台湾辅。二、现儒学，台湾、凤山、诸罗。二、宗旨。一、培育国家公务员。二、掌管文庙。三、指导与监督生源、秀才。书院、公立、私立、公私立合办。义学，早期为公立，后私立渐多。社学，供原住民子弟就读，属公立学校。民学，民间之书房，属私立学校。清领时代前期，台湾文教发展迅速大于进士，举人人数增多。Top。清领时代后期，开港与国际贸易，台湾通商港口的开放，台湾开港的原因。一、原因。一、战略地位，台湾居交通要冲。二、经济利益，蔗糖、稻米、鸦片等贸易利益，产煤和樟脑。三、航路安全，台湾海峡常发生船难。二、晋英、英法联军之役，清朝战败，台湾被迫开港。三、开放港口，
安平、打狗、护卫、基隆。四外商洋行、怡和、德记、宝盛。台湾国际贸易的兴盛。进口商品。一、鸦片。一、甲午战争前，鸦片占进口总值一半以上。二、产地，中国大陆、印度、土耳其。二、纺织品，来自英国。出口商品。三、茶。一、占出口总值一半以上。二、明茶、乌龙茶、包种茶。三、产地，台湾北部丘陵地区。四、出口地区，美国、南洋。四、蔗糖。一、占出口总值 36%。 二、产地，台湾南部。三、出口港，安平、打狗逐渐增多。四、出口地区，中国大陆、日本、澳洲。五、樟脑。一、占出口总值 4%。 二、产地，台湾中、北部。三、出口港，护卫。总结：六、贸易成长率增加。一、台湾贸易成长率 8%。 二、中国大陆贸易成长率 34%。 七、出超，1878年后台湾贸易一直是出超。日军侵台与清廷制台政策的改变。日军出兵台湾，牡丹社事件。原因，1871年琉球渔民在台湾南部牡丹社被原住民杀害。出兵，1874年日本以惩办凶手为由派兵侵台。外交谈判。一、日本方面。一、军事，日军水土不服，遭原住民坚强抵抗。二、政治，政府内部意见不一致，得不到国际支持。二、清廷方面。一、军事，国力薄弱。二、政治，不愿和日本开战。签约，中日北京专约。三、地点，北京。四、内容。一、日本撤兵台湾。二、日本获得中国赔款。三、清廷间接承认琉球群岛是日本属地。清朝积极制台政策。原因，建设台湾以巩固海防安全。制台大员。一、沈葆桢。一、增强海防，在安平，其后东港修炮台。二、加强治安。 A 建议福建巡抚东下驻台大余未彻底执行。B 增设郡县，行政区由一府增为二府，台北府、台湾府。三、后山东部的开发。而废禁令。而废限制汉人渡台令。B 废禁汉人入原住民活动区令。C 废禁汉人与原住民通婚令。B 开山，开筑北、中、南三条通往后山的道路，派军入山区。C 扶藩。A 规划原住民的生产与人文教育。B
比鼓励汉人入山开垦。C 废除南北路李藩同之，改设中路南路府名李藩同之大于普李社，非南社。D 推动化藩为民政策。二丁日昌。一来台1876年，丁日昌以福建巡抚的身份驻台半年。二施政遍及教育、政治、财经、交通、国防等方面。建省后的积极建设。台湾建省经过。早期建省建议。一时间1870年代。二提议者清朝中央大员。三结果政府不采纳。台湾的建省。四原因。一中法战争 ,1884 年中法战争波及台湾，法军侵台占领澎湖。二加强海防，清朝了解台湾地位重要，派刘铭传督办台湾军务。五建省。一时间1885年清光绪十一年。二首任巡抚刘铭传。台湾建省后的建设。政治一设省会于台中大余，但没成功。二调整行政区大余三府一直隶州。一三府 A 台湾府大于台湾中部。B 台南府大于原台湾府改称。C 台北府大于台湾北部。二直隶州设台东直隶州。三征讨和绥府原住民。一方针恩威并用，剿抚兼施。二方式 A 为降服者军事讨伐。B 降服者设府垦局和藩学堂，施以教育。财经四方式清理土地田赋。五结果一土地所有权单纯，田赋负担公平。二政府收入增加。交通六购买轮船，行驶台湾、中国大陆、东南亚各港口之间。七架设电报线。一基隆至安平。二安平至澎湖。三护卫至福州。八邮政，邮政总局设于台北，各地设站。九铁路，以台北为中心，向南北新筑。一1891年台北至基隆铁路通车。二1893年台北至新竹铁路通出。国防施购制军舰。十一增设炮台。十二设机器局生产武器。十三建军械所储存武器。教育建有西学堂、电报学堂等新式学校。刘铭传之后的台湾，邵友廉接任巡抚。1891年，刘铭传离职，邵友廉接任。建设停办。一原因，邵友廉以财政困难为由，停办各项建设。二以省会于台北，邵友廉将台湾省会移设台北。总结刘铭传的积极建设，将台湾建设为当时中国最现代化的行省。 Top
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政治与经济，台湾民主国与武装抗日，汉人的抗日，台湾民主国的抗日，一台湾的割让。一，时间1895年甲午战争结束后。二，原因中日签订马关条约，割让台湾、澎湖给日本。三，结果台湾官民反对，争取列强声援大于失败。二，台湾民主国的成立。一，总统唐景崧。二，军事统帅邱逢甲。三，目的抗拒日本的接收。三，台湾民主国的瓦解。一，日军占领台北，唐景崧、邱逢甲逃往中国大陆。二，日军南下 ，A 击败各地义军、新楚军、黑旗军，不敌日军，节节败退。B 占领台南城，黑旗军统帅刘永福弃守台南，逃往大陆，日本占领台南。各地义民的抗日。四，前期的抗日。一，时间1895年至1902年。二，战术采取游击战术，严重打击日军。三，日本策略。A 初期报复性镇压大于使更多民众抗日。B 实施三段警备制，危险区军队驻守，不稳区宪兵驻守，平静区警察驻守。C 政府监视。A 时间1898年。B 总督儿玉元太郎。C 措施。武力镇压，扩充武力。利用壮丁团镇压抗日，安抚招降，制定办法诱降抗日分子。第一，结果抗日势力瓦解，死者多达10000余人。五，后期的抗日。一，时间1907年至1915年。二，性质具备民族革命性质，密谋一举消灭在台日本人。三，结果都告失败。A 苗栗事件，1913年罗福兴等20人被处死。B 西莱安事件，1915年于清芳等100余人被处死。四，失败原因，日本总督府对台湾社会控制十分严密。原住民的抗日雾社事件。时间1930年。地点雾社。原因原住民不满日本官吏的横暴和压制。领导人莫纳鲁道。经过杀害参加运动会的日本人，夺取武器弹药，退入山中。结果，一总督府以武力镇压，误射原住民死伤惨重。二，1931年日本警察唆使亲日原住民攻击误射，多人被杀。政治与社会控制。政治控制，台湾总督府。一，时间1895年。二，职责，台湾的军事行政首长。三，权力。一，依据法律第63号63法。二，内容 A 立法
委任立法制，授权台湾总督颁布具有法律效力的命令。 B 行政人事任免权。 C 司法法院管辖权。 D 军事台湾陆海军统辖权。警察政治。四原因：一、镇压武装抗日势力；二、维持治安；五、分布遍布全台的警网和充分的警力；六、职权：一、执法大于执行法律和维护公共秩序 ；A. 监视公共集会 ；B. 审理小型案 ；C. 取缔吸食鸦片 ；D. 管理当铺。二、行政大于协助地方政府处理行政 ；A. 协助宣传政令 ；B. 收税。C 管理户籍 ，D 普查户口。三、管理原住民部落。七、警察政治，台湾地方行政以警察为中心，大于警察强有力的控制台湾社会，大于典型的警察政治。社会控制，保甲制度。清代的保甲制度。一、协助政府防范盗匪；二、维护地方安宁，日本的保甲制度；三、全面成立保甲制度，实行联保联作责任制；四、目的警察的辅助工具；五、规定：一、甲常十户为一甲；二、保长十甲为一保。六、任务：一、调查户口；二、监视出入者；三、预防传染病；四、修桥铺路；五、义务劳动；六、组成壮丁团；七、协助镇压抗日分子；八、防范天灾；九、制定保甲规约。皇民化运动由来：1937年中日战争爆发，日本为因应战争的需要，推动皇民化运动。做法：一、鼓励常用日语；二、养成日式生活习惯；三、改从日姓；四、供奉日本神祇。目的：使台湾人具有日本国民的爱国心和牺牲精神。征兵制：招募台人从军，实施征兵制大于台籍日本兵多达200,000人。殖民经济的发展，初期经济建设，改革土地制度。一、方法：一、查明耕地面积；二、确定土地所有权；二、结果田赋税收大增；统一货币和度量衡制度；交通建设。三、邮政，设立邮政局，办理邮政、电报、电话业务。四、公路，修筑公路。五、铁路，完成基隆至高雄的纵贯铁路。六、港口。一、整建基隆港、高雄港，大于万吨巨轮可进出。二、新建马公港。人口调查：七、第一次人口调查。一、时间1905年；二、
结果全台人口总数310万人。八部定调查，1915年起，每隔5年定期普查一次。农工业经济，农业改革。一政策目标，农业台湾，工业日本大于台湾是稻米和蔗糖的生产的。二改革内容。一设立农业研究机构。A 提供新品种、新化学肥料。B 教导新耕作技术。二成立农会。A 推广新品种和新农业技术。B 灌输农民农业新知。C 办理农业贷款。三新修水利工程。A 结果灌溉面积大增。B 例子八田与一设计建造的嘉南大圳。三改革结果。一稻米 A 稻米产量激增。B 蓬莱米培植成功。二糖业 A 制糖工业现代化。 A 资金援助。 B 指定原料采取区域。 C 保护市场。 B 日本资本家来台投资。 A 产量最多达150公吨。B 糖业王国，台湾成为世界糖业王国之一。工业。四政策目标，依附农业，以农业加工业为主。五工业化的推动。一，时间1930年代。二，目的侵略华南、南洋的南进政策。三、发展工业、军需工业、化学工业、金属工业、机械工业。四、结果 A 台湾成为日本南进的补给基地。 B 台湾转型为半农业半工业社会。 TOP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教育、学术与社会。教育与学术发展。教育初等教育一目的建立西式教育制度，作为贯彻殖民政策的工具。二原则差别待遇、隔离政策。三管道一学校教育、公学校。二、社会教育、日语讲习所。四、课程特色、普及日语。五、成效。一、学龄儿童入学率的增加。A 1940年入学率达60%。B 1943年正式实施义务教育。 C 1945年入学率达80%。 二日语普及化。 A 日治末期懂日语的人口超过75%。 B 日语是台湾人吸收现代知识的主要工具。 C 台湾成为双语社会，大于日语并未成为台人的生活用语。中等教育六职业教育。一中学教育特色偏重职业教育。 A 职业讲习所大于休业半年至2年。 B 职业补习学校大于休业2年。二目的基层技术人才可以自给自足，不再仰赖日本供应。七普通教育。一
设立1919年后陆续设立普通中学。二、重点项目 A 师范学校大于培养工学校教师 B 医学校大于培养医师。高等教育八大学1919年设立台北帝国大学台大前身。九留学日本一原因台人在台升学不易青年多往日本留学二结果 A 人数1945年留日学生达200,000人大专毕业生60,000人 B 学习课程医学最多法学、商学、经济学居次。学术研究目的有效统治和开发台湾。学术研究发展一殖民初期聘请学者、专家调查台湾自然环境和社会。二殖民中期一设立机构旧冠调查会研究所二研究重点 A 台湾传统制度 B 台湾风俗习惯 C 台湾医事卫生 D 台湾产业三1920年代后高等教育完备成为学术研究中心结果奠定台湾人文、自然及应用科学研究的基础。社会变迁，人口增加，人口增加原因：一、防治热带传染病；二、加强公共卫生；三、改善交通、产业、教育。结果大于高出生率。低死亡率四1896年260万人五1943年660万人放逐断法台湾三大陋习一缠足二变法三吸食鸦片渐进政策大于鼓励放逐断法四宣导管道学校教育报章杂志五民间推动1900年黄玉阶提组台北天然族会各地响应六官方推动一利用保甲制度限期推动放逐断法二举办集体放逐断法大会庆祝大会七影响一女子生产力增加二产生衣服改装风气三新服饰鞋帽业勃兴四审美观念改变守时观念引进西方新奇制标准时间制宣传守时的观念一纪念日1921年比照日本国内规定6月10日为时的纪念日二宣传透过各种管道宣传时间的重要性培养准时守时习时的精神守法观念防范犯罪警察保甲制度法治教育透过学校社会教育灌输现代法治观念和知识结果一司法公平性司法维持公平和正义获社会大众的信赖二守法的观念民众养成安分守义重秩序守纪律的习惯卫生观念推动公共卫生和医疗制度
一建造自来水工程，二修筑地下排水工程，三各户备有垃圾箱清理废弃物，四定期实施社区环境的清洁活动，五实施防疫工作，预防注射、消毒、捕鼠、验血、给药。结果六有效防治传染病、鼠疫、疟疾、霍乱、伤寒等传染病受到控制。七改变台人的医疗卫生观念和习惯。社会运动，社会运动，社会运动的兴起。一时间，1920年代起。二合法手段，集会、演讲、请愿、抗议。三目的，改革不合理的殖民统治。台湾议会请愿运动。四发起人林献堂。五方式，连续15次的联署请愿，1921年至1934年。六目的，设立自治的台湾议会。七结果，日本政府未予采纳。台湾民众党，台湾地方自治联盟。八发起人蒋渭水、蔡培火、杨兆嘉。九方式，宣传请愿。十目的，实施完全的地方自治，公民普选地方民意代表和地方首长。十一结果，日本政府让步。一，1935年改革地方政治制度，地方民意代表半数民选产生。二，选举权的获得，台湾男性合乎资格获得选举权和被选举权。十二影响自治、普选、参政权等民主政治观念普及。文化运动，时间1921年。机构台湾文化协会。领导人林献堂。宣传刊物《台湾民报》，目的：一、提高台湾文化；二、启迪民智；三、唤醒民族意识；四、加强社会观念。活动：五、广设读报社；六、举办讲习会，讲授历史文化、现代法律、医药卫生等。七开办夏季学校，讲授宪法、科学概念、卫生常识、哲学等。八举行文化演讲会。一传播新知。二批判殖民政治。三检讨社会不良习俗。九其他活动，巡回演出文化剧，放映电影，举办音乐会。结果，失学民众有机会接受新知。农工运动，时间1920年代中期。农民团体抗争。一手段，请愿、谈判、抗缴地租、诉讼。二抗争目的：一、糖厂的甘蔗采收价格过低；二、降低地租；三、反对地主提高地租及收回耕地。工人团体抗争。三手段：联合罢工、代工、谈判。四抗争目的：一、提高工资；二、反对雇主降低工资和任意解雇；三、改善工作条件。结果，农工团体未能团结，
抗争成效不大。中华民国在台湾的政治变迁，初期的政治，台湾的接收，台湾的接收工作准备。一、开罗宣言。一、时间1943年，民国32年。二、参加者中美英三国领袖。三、决议战后日本归还中国东北、台湾、澎湖。二、台湾调查委员会。一、时间1944年，民国33年。二、职责展开接收台湾的工作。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三、正式接收台湾。一、时间1945年，日本投降。二、行政长官陈仪。三、台湾光复1945年10月25日，民国34年，台湾成为中华民国的一省，这一天为台湾光复节。四、行政措施失当大于引发民怨。一、权力过大，台湾省行政长官公署权力过大，与日本总督府相同。二、任用不公，大陆来台人员与台籍公务员有不同的待遇。三、其他施政。 A. 行政缺乏效率。 B. 官员贪污腐化。 C. 军队纪律败坏。228事件原因。一、政治方面，行政长官公署措施失当，台湾民众深感失望。二、经济方面，物价飞涨，百业萧条，失业严重，民众生计困难。三、社会方面，语言隔阂，治安恶化，民怨迭起。经过。四、导火线。一、时间1947年2月27日，民国36年。二、地点台北市。三、原因烟酒专卖局查缉私烟，处理失当，伤及民众，引起群众愤怒。四、结果。 A. 官民冲突，群众包围警察局要求惩凶，但得不到满意答复。 B. 事件扩大，2月28日台北市罢工罢市，群众向行政长官公署请愿，遭到卫兵射杀，爆发全岛反抗政府和省级冲突的事件。五、陈仪处置失当。一、改革台政，台湾各地领导人组织委员会，要求改革台政。二、武力镇压，陈仪以台人叛乱为由，要求中央政府派军来台镇压。善后，近年来政府采取一连串的善后措施，弥平228事件的伤痕。中央政府迁台后的政治发展。国民政府的迁台。时间1949年，民国38年。原因。一、国共战争，抗日战争结束后，中共发动内战，政府明令动员戡乱。二、内战结束，1949年，民国38年，共军占领中国大陆，蒋中正总统隐退。三、政府迁台。 A. 1949年底，民国38年，
国民政府拨迁来台。B 1950年，民国39年，蒋中正复行总统职务。四改革，巩固台湾、澎湖、金门、马祖等基地，进行政治、经济、社会改革。戒严时代。五时间，1949年5月，民国38年。六执行单位，台湾省警备总司令部。七目的，维护治安。八内容。一、台湾本岛限制人民的言论、出版、集会、结社等自由。二、金门、马祖地区。A 行政划入战地政务实验区，实施军事管理。B 社会限制住民的自由和参政权。C 军事成年男子编为自卫队，支援国军作战。九解除戒严。一、原因：1970年代，民国60年代，社会运动兴起，要求解决戒严，回归宪政。二、解除戒严令。A 时间：1987年，民国76年。B 人物：蒋经国总统。C 政策：解除戒严令，开放党禁、报禁。三、终止动员戡乱时期。A 时间：1988年，民国77年。B 人物：李登辉总统。C 政策。A 终止动员戡乱时期，废除动员戡乱时期临时条款。B 修订宪法，全面改选中央民意代表。C 实施省市长、总统直接民选。D 影响，开启台湾政治民主化的新页。地方自治。地方自治的推动。一时间，1946年，民国35年。二内容。一、直接民选乡镇居民代表、村里长。二、间接民选，设立省县参议会，省议员间接选举产生。地方自治的扩大。三时间：1950年，民国39年；1954年，民国43年。四内容。一、1950年、民国39年，县市地方首长和民意代表均直接民选。二、1954年、民国43年，省议员直接民选，但省主席维持官派。地方自治的落实。五、改革呼声。一、时间1970年代、民国60年代。二、内容：省长民选，地方自治法制化。六、改革。一、时间1994年，民国83年。二、内容。 A 立法，省县自治法、直辖市自治法完成立法。 B 选举，第一届省市长选举，总统直选。间接选举，第一届至第八届总统由国民大会选举产生。直接民选。依法源1995年、民国84年，国民大会通过总统、副总统直接民选办法。二、外在压力，中共的文攻无下。
三结果，1996年，民国85年，台湾人选出李登辉，连战位第九任中华民国总统、副总统。外交与两岸关系。外交，巩固外交，1949-1971，民国39年至60年。一、外交重点，致力争取友邦，谋求确保台湾光复大陆。二、外交成就，签订中美共同防御条约。一、时间1954年，民国43年。二、原因1950年，民国39年，韩战爆发，为阻止共产势力扩张，美国派第七舰队协防台湾。三、内容，美国提供台湾军事、经济援助。四、结果，台湾成为西太平洋区域反共防线的一环。弹性外交，1976-1988，民国60年至77年。三、外交处境，面临国际孤立。一、退出联合国。 A 时间1971年，民国60年。 B 原因，联合国接纳中共入会，我国宣布退出。 C 影响，台湾友邦纷纷改变立场。二、中日断交。 A 时间1972年，民国61年。 B 日本承认中共。 C 影响，其他国家陆续跟进。三、中美断交。 A 时间1979年，民国68年。 B 美国承认中共。 C 影响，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废除。四、外交政策。一、致力与无邦交国家发展经济、贸易、文化、科技等实质关系。二、维持我国在国际组织的会籍和权利。三、巩固既有的邦交国家。四、积极参加或举办各种国际会议。五、鼓励各种民间国际交流。务实外交，1988-1997，民国77年至。五、外交理念。一、不再坚持中华民国是代表中国唯一的合法政府。二、中华民国是一主权独立国家。三、以经济实力打破中共的外交封锁。四、确保中华民国的国际地位。六、外交工作。一、加强与友邦的双边关系。二、提升与无邦交国的实质关系。三、广泛参加国际组织和活动。两岸关系，军事对抗，1949-1979，民国38年至68年。一、中共。一、目标，武力攻取台湾。二、战役。 A 1950年，民国38年，金门古宁头战役。 B 1958年，民国47年，金门823炮战。二、我方固守还击，不使共军越雷池一步。
和平对峙1979 Q 的民国68年至三中共一目标和平统战二口号 A 倡议三通四流 A 三通两岸通邮通商通航 B 四流两岸经济文化科技体育交流 B 发表和平统一方针提出一国两制模式 C 警告不放弃武力统一四我方一出奇 D 反制提出三民主义统一中国的准则 B 回应提出不谈判不接触不妥协的三不政策二解决戒严后大于务实做法 A 1987年民国76年开放两岸探亲文化交流间接贸易 B 1990年民国79年政府设立机构负责大陆事务 A 总统府国家统一委员会 B 行政院大陆委员会 C 统一政策 A 依据国家统一纲领1991年民国80年 B 方式交流互惠互信合作协商沟通D 结果中共坚持一国两制主张两岸关系未有突破性进展 Top 中华民国在台湾的经济文教与社会经济发展土地改革原因台湾农地地租偏高佃农权益缺乏保障目标照顾多数佃农达到农地农有农耕农享改革措施一三七五减租二工地放领三耕者有其田四农地重化结果五提高农地生产六改善农民生活七促进农村经济繁荣八带动工商业的发展经建计划时间1953年民国42年政府连续实施六期的四年经济建设计划前三期经济建设计划一政策目标进口替代的工业化政策一农业提高农业生产二工业扶植国内工业增加生产限制外国商品进口二结果1963年民国52年工业产值超过农业大于世界上以农业带动经济起飞的先例后三期经济建设计划三政策目标出口导向的工业化政策四方法一奖励民间中小企业投资二鼓励出口三设置加工出口区五结果一经济快速成长 A 中小企业蓬勃发展 B 对外贸易长期持续成长和出超二物价相当稳定六影响一台湾誉为经济发展的奇迹二台
台湾几声，亚洲四小龙之列，四小龙，台湾、香港、新加坡、南韩。七题前结束。一，时间1975年，民国64年。二，原因受到世界经济不景气影响。三，结果提前结束第六期四年经建计划、六年经济建设计划。四，时间1973年，民国62年。五，发展重点建立重化工业，加强农村建设。重大建设，十大建设。一，时间1973年，民国62年。二，推动者行政院长蒋经国。三，建设内容。一，新建核能电厂。二，南北高速公路。三，台中港。四，苏澳港。五，北回铁路。六，石油化学工业中油。七，大炼钢厂中钢。八，大造船厂中船。九，铁路电气化。十，桃园国际机场。十二项建设。四，时间1979年，民国68年。五，内容交通、工业、农业、文化等。十四项建设1984年，民国73年推动。国家建设六年计划。六，时间1990年，民国79年。七，总目标重建经济社会秩序，谋求全面平衡发展。八，建设方向，台湾成为西太平洋金融、交通、科技重镇。经济自由化与国际化。时间1984年，民国73年。经济自由化。一，目标对外贸易、金融、产业经营的自由化。二，做法。一，解除进口管制。二，降低关税税率。三，取消银行利率的管制。四，放宽外汇管制。五，开放民间设立银行。六，推动公营事业民营化，经济国际化。三，做法。一，放宽外国公司在台投资。二，设立台湾境外转运中心。三，新台币国际化。四，筹设亚太转运中心。四，目的台湾成为亚太地区的运输、金融、资讯的重镇。教育与文化。教育，国民教育。一，教育目的，三民主义教育政策，教育机会均等原则。二，义务教育的推动。一，起源日本殖民统治末期，台湾已有义务教育。二，六年国民教育，政府迁台，继续推动国民义务教育，修业六年。A. 民国39学年度入学率 80%。B. 民国55学年度入学率 97%。 3.
九年国民教育。 A 时间1968年民国57年。 B 内容延长义务教育修业年限为九年。 C 目的提高国民教育素质。四、教育发展重点。 A 改善教学环境和设备。 B 均衡城乡教育水准。 C 研发新教材教法。中等教育。三、初期偏重普通中学。四、九年国民教育实施后偏重职业教育。一、原因配合经济建设之需。二、高职生大量增加。 A 56学年度高中高职学生数约为6:4。 B 70学年度高中高职学生数约为3:7。三、职业教育取向。 A 初期农业学校学生居多数。 B 1960年代民国50年代商业学校居多数。 C 1970年代中期民国60年代工业学校居多数。四、职业教育成效配合经济发展培育基层技术人才。五、近年来为延长国民教育预作准备，开放高中增班设校限制。高等教育。六、初期针对日本遗留的高等教育设施进行改革，增收学生。七、发展高等教育。一、时间1960年代民国50年代。二、原因配合经济建设之需。三、结果增社工私大专院校。四、成长情况。 A 39学年度七所大专院校学生6500人。B 83学年度120所大专院校学生500000人。文化。中华文化复兴运动。一、时间1967年民国56年。二、机构中华文化复兴运动推行委员会。三、职责发扬中华固有文化。四、更名。一、时间1991年民国80年。二、更名中华文化复兴运动总会。三、增加职责从事台澎金马地区乡土文化的研究和推广。文化建设。五、文化建设受重视。一、时间1979年民国68年。二、内容文化建设列为12项建设之一。六、文化专责机构的成立。一、时间1981年民国70年。二、机构行政院文化建设委员会。七、文化建设成果。一、各县市成立文化中心。二、文化资产的维护和保存。三、新建国家剧院、音乐厅、自然科学博物馆、台湾史前文化博物馆。四、各县市展开的方志的编纂。五、定期举办艺文、民俗文化活动。社会变迁。
人口变迁。战后初期台湾人口激增，一原因中国大陆动乱，各省人士迁徙来台。二结果，台湾人口由610万人增加到750万人，人口成长率的下降。三原因：一、社会经济发展影响；二、政府推行家庭计划；四、结果1970年代民国60年代起，台湾人口成长率下降；五、目前总人口数2100万人。族群问题：六、台湾族群关系，族群隔阂大于族群融合；七、原因，长期的相处和通婚。社会福利初期偏重经济发展，社会立法未能满足社会变迁。社会福利法制的推动，一时间1971年民国60年。二内容：一、保护儿童、少年、老人、身心障碍者的法律；二、就业辅导、职业训练、社会救助等相关法律；社会安全制度；三、社会安全制度的推动。一、时间1950年民国39年起；二、内容，劳工保险、军人保险、公教人员保险、农民健康保险；四、社会安全制度的完备。一、时间1995年民国84年；二、内容，全民健康保险；多元化社会形成原因。一、经济高度成长，台湾由半农半工社会转为工商社会；二、教育普及及社会开放，职业、社团、思想、价值观念均呈现多元化现象。多元化社会的意义：三、有助台湾社会的融合；四、促进台湾政治民主化。Top 未来展望：落实民主法治，推动经济自由化和国际化，推动务实外交与巩固国防，建立两岸正常关系。http://user.nksh.tp.edu.tw/teaching/web/tjq 地页。